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来记一下第五课的一些词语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跟老师说，水龙头，水龙头，水龙头，水桶，水桶，水桶，牙刷，牙刷，牙刷，牙膏，牙膏，牙膏，肥皂，肥皂，肥皂。好，我们一起再读一遍。靠，嘟嘟，来，比如拍脚呢。水龙头，水桶，牙刷，牙膏，肥皂。好，继续往后。公鸡，公鸡，公鸡，麻雀，麻雀，麻雀，鸽子，鸽子，鸽子，乌龟，乌龟，乌龟，蛇，蛇，蛇。好，那么我们再念一下。老师说，那是靠边没有手机啊呢。公鸡，麻雀，鸽子，乌龟，蛇。好，大家都学会了吧？那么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，大家再见。